下面的话我只说一遍啊，如果法币稳定币化，听好了，我们人类的原有的金融体系将彻底的摧枯拉朽，所有的金融将进入一个全新的维度，去自由的货币战争，靠实力说话啊，我们的文明即将瞬间就升级，法币的稳定币化，记住了。补充一句， AI 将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 dominate 控制所有行业， AI 将选择稳定币作为结算，所以 AI 将是自由货币战争的发动机和助推器，这是唯一解。